拍多一点，我自己选。行。矮一点，矮一点，把我拍高一点。好。帮我拍出2米的大长腿。好了。啊。你这拍的什么呀？ 我刚才动作都没摆好，你一个劲儿催我。哎，你快一点，你拍多一点，我自己选。啊，行。不是你让我随便多拍几张的吗？帮我拍出2米的大长腿。想去你故意的吧你？哦，下次拍啊，你用头发把脸挡住。 这样就好看了。不是我拍的问题，是你长得有问题。哎，向晴，不是我拍的问题，是你长得有问题。你才长得有问题！我站住！